接下来我们就聊聊这一支音重 H9 Mark II， 它搭配了音重 Hub 这个它的程式之后，可以做哪些调整？那前面有提到，这一次他们是跟电竞战队 Fnatic 来做合作，去设计了非常多针对 FPS 游戏的一些 EQ 的音效调整。那这些音效调整呢，你都可以在这一个音重 Hub 里面去看到。它里面呢有提供了几种声音的设定档，有平直，然后 FPS 1、FPS 2， 还有 FPS 3，以及后面的强化重低音，还有音乐影片。那最主要就是 Fnatic 前面的就是 FPS 1、2、3，这3个都是 Fnatic 来去特别调整的。用 Apex 来体验了一下 Fnatic 去调教的这3个 FPS 的调音。那其实真的是不同的游戏，它要使用的调音会不一样。像我们讲的 Apex， 它里面除了一般的射击之外，它其实还包含了一些技能在里面。那技能每一个的触发招式，它是有高频跟低频是不一样的。所以其实在这个上面，我反而会觉得 FPS 1跟 FPS 2， 它在高频、低频这边的调整的设定会比较好，因为你看到 FPS 3，它整个把高频拉到非常的低，所以有一些招式的触发，你可能就比较没办法注意到敌人的招式攻击你，又或者是你自己启动招式你会不清楚。那所以说，真的就是不同的游戏自己要去找到对应的 FPS 的选项，那才是正确的。那另外会想要分享的地方就是，其实这一款 H9 Mark II 它提供的是虚拟的 7.1 声道，只能说像我这种不玩 FPS 的人，我用它我也可以非常清楚的知道敌人的走位跟枪声的位置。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FPS 它讲的呢是 Fnatic 里面的瓦罗兰跟 Apex 这2个战队他们去做的调音。所以其实我要讲到的就是，你如果是其他游戏的玩家，你还是得去针对你自己游戏设计 EQ。比如说像我的一个好朋友真乃泰伦，他最近在直播的是黎明死线，那他就可能会需要特别去针对脚步的声音以及心跳的大声，因为当敌人接近的时候，你的心跳是会有那个变大声，还有敌人脚步的声音去做调整。那这个时候可能不需要的是高频，或者是不需要一些其他的声音，就你要针对一些自己使用游戏做调整。不过如果你是用电脑连接的话，你当然用电脑搭配游戏去切换，可能会更加顺畅。在下面还有所谓的降噪跟环境音的调控，麦克风的调控，音量的大小声。而在右边呢，就是空间音效的一个开关。那可能根据每个人需求，因为有些人还是喜欢有这种空间感的声音表现。